呢？又拆家了，太淘气了啊！哎，过来来。哎呦，你管一管不？哎呦，哎，你管一管不？啊？说孩子大了，我也无奈。你看你离小宝宝多远了都？就放任他们自嗨吗？不让过啊！不让过，你俩就是追。开追。你说这个淘的，小老大可淘了。哎呦，又开始。都不示弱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这小娇摔的呀。加油！那个跑了，那个跑了，聊了。你说他逃，他就猜那玩意儿。嗯。来。来这儿了，来呀！看那小表情，来呀，小宝宝，过来。他妈肯定说了，别过来，危险！你瞅他笑，捏手捏脚的。你瞅那个躲在后面。老鹰捉小鸡儿呢。妈妈带头淘气，那小猫还了得了吗？哎呦，那不能死啊！来来来来来，那商标不能死，死坏了、啊。那商标证明咱那个……哎呦我去！你怎么打喷嚏？你喷我手上了？哎呦！哎呦！刚才还可有意思了。哎呀，你妈妈不许带着他们，当妈的你还带着他们搞破坏，你去去。去出去吧。你多大了？你都两岁了，大公主。小脸又张罗呢。老大。老大，小心跳上去。就跟老二跑去，你俩追去，走的不分不分的。小宝小时候也觉得挺胖乎，但跟他们一比，真是小了好多。嗯。